作，第一组动作，伸个懒腰，腹部的翻滚2个，下巴右左，好，然后马上接，迈右脚接上巴，里面加了上弹胯，好，收左脚，上下胯，左右 ，and 收住土腹，绑弹性的，然后收个尾，嘿，好，第二组动作顶3次，1、2、3，加3个3/4西米，西米左，西米右，西米左，好，接上巴，好，前踩，后侧，好，第3组动作，上巴自胯，第1个，第2个加上胯西米，左边上巴自胯走，第2个加上胯西米，好，胯西米的时候我们用了弹性胯，当当当当，3个左右，好，往前，大，小小，大，小小啊，注意重心，好，推右退左，回来，球球，哎，好，下一组动作，点踢胯，弹控，切切，好，换边，弹控，切胯，切切，换边，然后八字，左边，右边，上巴，大圆胯 ，and 好，在这个地方要上来的时候要靠上半身拧上来，好，然后马上又一个小跳，换位置，准备下一组，哎，弹控，好一个，嘿，甩发，换边，弹控，一个，嘿，甩发，换边，好，接着练坐胯，坐踢，坐踢，坐踢，换一边，坐踢加转身，坐踢，好3个，然后1、2、3、4，好，开卯，2个或3个啊，这里，好，然后预备，收腹顶腹，嘿，预备，顶胯行走或埃及步，这边重心要注意左右，左右，右左右左，上巴，and boom。